昨圣诞节各地战争中的巴勒斯坦的民众是求一党和平。另外，乌克兰为了甲罗西亚切割，甲官方的圣诞耶诞节对当政教的1月7日改到12月25，昨嘛是头一档第25来过节。另外，天主教教宗方济各甲英国国王查尔斯3世嘛拢伫耶诞节的这天来祈求世界和平。87回天主教教宗方济各祈祷耶诞节这一天，伫梵蒂冈的圣伯多禄广场举行弥撒，除了祝福教徒耶诞快乐以外，佫呼吁巴勒斯坦问题应透过对话来解决，以核冲突赶紧平息。Che si ponga rimedio alla disperata situazione umanitaria, aprendo l'arrivo degli aiuti. 政府之下检察市24平安暝，依然有教徒伫当地教堂内底祈求和平。圣经当中描写耶稣诞生地约旦河西岸的伯利恒，因为今年爆发以哈冲突，决定低调过耶诞，各为思乡的巴勒斯坦同胞。如果耶诞节这一天，巴勒斯坦艺术家拉纳伫马槽广场藏伊的作品，伫部分像当中的诞生耶稣，希望战火早日平息，和平降临。My message here to stop the war. First of all, stop the war now. 伊原伫战火之下，乌克兰今年7月，总统泽伦斯基签署法案，将俄国官方的耶诞节为传统的东正教的1月7日调整做12月25，显示讲俄国撤国决心。正率士兵25接受牧师的祈福，机会民众也去教堂来过节。Державою, ще починаючи з часів козацької доби. 欧洲的德国今年依然保持传统，柏林民众伫寒天当中透早受水欢乐耶诞。英国国王查尔斯3世今年耶诞文告，呼吁各国民众对国际冲突加一点同情心，祈求世界和平。美国不少民众是去海边重庆过节，南半球的澳洲、雪梨的放伫海波客满欢度耶诞节的人。西海、伊朗尽管是伊斯兰国家，不过首都德黑兰依然应感受耶诞节的气氛。公视新闻警员强朋友。